大家好，我是香蕉人。上集有教过大家如何用橡胶还原剂来保养车框防水胶条，来减少行车时的异音。还没有看过的人，在右上角有网址，可以点进去看一下。但还是有车友说，在通过地面的减速带会有扣扣的声音出现，所以今天再来教大家如何保养车框四周固定胶条。这也是我们几乎不会注意到的东西，而且因为太阳晒久了，再加上玻璃产生高温，固定胶条老化变硬，失去弹性，经过不平路面就会和你车窗玻璃相互摩擦或碰撞而产生异音。这时我们就可以用电动装橡胶润滑剂来改善这方面的问题。这商品在各大卖场都找得到，建议大家都要买一瓶用，而且一瓶就可以用很久。只要有异音或是车窗玻璃推起来不顺卡的，简单喷一下马上见效。现在就来为大家示范。由于我是为了拍片需求才要加塑胶袋防喷进车内，当你要使用保养时，只要把车门打开喷就好。这产品都会附一支小管子，装上去用就可以喷到更里面深处，润滑会更好。沿窗框四周慢慢带过喷一遍。最好4个窗框都要喷好保养，这样异音才会少。完成后，再把多余的油用抹布擦掉。再来试试电动装推关速度。哇，一路推到底，关到好，完全不拖泥带水，赞！如果这2集异音改善还没有帮到你，没关系，那就请你从安全带固定是不是有锁到位，或是有没有全部缩回去，而在那边摇晃敲击。再来就是查你车下的轮子边的平衡端拉杆和三脚架的支点，也就是俗称的利亚枪和合上头，是不是橡胶老化而压扁破裂，产生空隙，行车起来就会有老人的异音。所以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和分享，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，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。拜拜。